你有曾经在醒来时感到脖子僵硬或是背部疼痛吗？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些不适感可能跟睡姿有关呢？不同的睡姿，除了跟这些问题有比较显而易见的关联外，对胃食道逆流跟大脑健康也可能起到关键的影响哦。您好，欢迎回到元气医生频道，我是刘恩德医师。我会在这里分享许多有关呼吸和睡眠的科学方法，来帮助大家呼吸顺畅，睡得更好。首先，我们来看看成人最常见的几种睡姿。根据研究，我们大致可以将睡姿分为4大类：仰睡、侧睡、俯睡以及胎儿姿势。其中，侧睡是最普遍的睡姿，约占60%到70%，而仰睡的人则相对较少，大约只有8%到10%。至于俯睡，则只有大约5%到7%的人会选择这样的姿势睡觉。最后，胎儿姿势也是一种侧睡的方式，约有40%的人喜爱这种睡姿，特别是女性。接下来，我们来看看各种睡姿的优缺点。首先介绍仰睡的好处。仰睡时，头、颈和脊椎处于一条自然直线上，对于减少背部疼痛和颈部不适有帮助。而且因为脸部不会直接压在枕头上，所以这种睡姿还可以预防皱纹和皮肤的问题。不过，仰睡也有缺点，对于那些打鼾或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来说，仰睡可能会加重这些问题。因为当我们仰睡时，舌头和软组织可能更容易塌陷，阻碍呼吸道。侧睡特别在成年人当中是最常见的睡姿。这种睡姿对于胃食道逆流 GERD 的问题有帮助，特别是左侧睡，因为它可以使胃酸更不容易逆流。然而，侧睡也可能对身体某些部位造成压力，尤其是对肩膀和臀部。长期侧睡可能会导致这些区域不舒服或疼痛。为了减少这种压力，建议在膝盖之间放一个枕头，以帮助保持脊椎的自然姿势。俯睡通常被认为是最不健康的睡姿。在这种睡姿下，脊椎很难保持自然曲线，会对脊椎造成比较大的压力。此外，因为大多数人在俯睡时都需要将头部转向一边才能呼吸，这会对颈部造成压力。长期下来导致颈椎异常。由于对脊椎和颈部的不良影响，通常不建议采用这种睡姿。胎儿姿势也就是把身体蜷缩成球状的侧睡姿势，是许多人的自然选择。这种姿势可以提供安全感，对于减少打鼾也有一定效果。不过，胎儿姿势可能会限制深呼吸，并对背部和关节造成压力，尤其膝盖和下巴靠太紧时，更可能会导致身体僵硬和疼痛。所以，对于喜欢胎儿睡姿的人来说，会建议采取尽量放松的姿势，避免太过于紧缩哦。在一些特定情况下，会不建议大家使用某些睡姿，其中一个原因是睡姿与下腔静脉的关系，在特定情况下尤其重要。下腔静脉是一条位于脊椎右侧的大静脉，负责输送身体下半部的血液返回心脏，像是仰睡时就可能压迫到它，导致血液循环不流通。怀孕就是其中一种我们刚刚说的特定情况，在怀孕中后期，子宫的增大可能会对下腔静脉造成压迫。而当孕妇仰睡时，这种压迫就会被增强，减少血液流回心脏的量，这可能会导致妈妈头晕和血压下降，并可能对胎儿的血液循环产生负面影响。因此，我们通常建议怀孕的妇女尽量避免仰睡，特别是在怀孕后期改为侧睡，尤其是左侧睡，就可以降低对下腔静脉的压迫，减少血液循环受到影响。左侧睡被认为是最理想的睡姿，因为它有助于最大化主要血管，包括下腔静脉和主动脉的血流，减少血液回流心脏的阻力，像是对于怀孕妇女就特别有益。另一种特定情况，胃食道逆流。
除了对血液循环有帮助，左侧睡也被广泛认为对于减轻胃食道逆流的症状最为有利。那是因为胃位于食道的左侧，当我们向左侧躺，就可以利用重力让胃酸更不容易逆流进入食道。可想而知，相反，在右侧睡时，胃酸就会更容易逆流，尤其是饭后右侧睡就很容易造成胃食道逆流。这边再提供3个防止胃食道逆流的睡觉建议。第一，避免在饭后立即躺下，建议在进食后至少等待2-3个小时再上床睡觉，以减少胃酸逆流的机会。第二，保持健康体重，过重或肥胖会增加腹部的压力，进而增加胃食道逆流的风险。第三，避免某些食物和饮料，像是咖啡、巧克力、脂肪丰富的食物和酒精，这类饮食都可能加重胃食道逆流的症状。胶淋巴系统 （Lymphatic System） 是指脑部的清洁系统，负责清除大脑中的代谢废物。近年的动物研究发现，在维持侧睡的姿势时，大脑系统的清洁过程似乎更有效率。可能是因为这种姿势有助于大脑中废物的流动和排出。而另外一个研究则针对指出，仰睡对于大脑运作较不健康。研究针对睡眠期的头部位置，在分析了45位有神经退化疾病，例如轻度神经退化、阿兹海默症或是帕金森氏症等病患，将他们与120位年龄相符的正常人做对比之后，可以发现，每晚仰睡超过2个小时的人，会显著增加罹患神经认知退化的风险。即使在校正年纪、性别、打鼾严重度，甚至排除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影响因素后，仰睡的族群仍然具备比较高的神经认知退化机会。针对睡姿对于大脑清洁系统的影响，我们会在以后的影片详细跟大家说明哦。之后的节目我也会继续分享更多让你能好好呼吸、睡个好觉的影片。请有兴趣的朋友按下订阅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我是刘文德医师，愿你用呼吸和睡眠找回自我疗愈的原力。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